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不喜剧阿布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美女记者外景拍摄期间遭遇恐怖事件的故事——隔离区的第一部，来一起看看吧。我们的女主安吉拉是个电视台的记者，今天他们的任务是深入到消防大队与消防员共度一夜，切身体会报道消防员的工作和生活。性格开朗的安吉拉很快就和消防员们打成了一片，不多时，消防队接到报警，安吉拉肯定不会放过这个能拍到消防员工作状态的好机会。他马上招呼摄像小哥跟着消防员们上了车，以为只是常规报警的消防员们嘻嘻哈哈地和安吉拉逗乐，直到到达出事地点，大家才觉得事情可能比他们想象的严重。因为除了消防员，门口还停着一辆警车，迎接他们的是这栋大楼的管理员，也是案件的报案人。他们听到一个独居老太太的房间传出尖叫声，于是报警后又拨打了消防电话。比他们早到5分钟的警察带着他们来到出事的房间门口，等不到回应的消防队员们通过暴力手段打开房门，房间里灯光昏暗，那位老太太精神状态似乎很差，她的衣襟上沾满了血，面对警察的安慰，她只是全身僵硬地哭着后退。看不清房间里状况的摄像小哥打开灯光，但突如其来的光吓坏了老太太，她哭着尖叫着伸手试图遮挡那道光，为了不刺激到老太太，警察马上让摄像小哥关上灯光，但是已经晚了。这时的老太太开始变得暴躁，她动作敏捷地跳到白警察的身上，冲着白警察的脖子一口咬了下去，众人连忙冲上去想要拉开两人，但疯狂的老太太死活不松口，她生生地从白警察的脖子上咬下了一块皮肉后，众人才将两人分开。看着白警察血流不止的伤口，白消防员赶紧打电话叫来救护车，消防员大胡子留在楼上控制老太太，其他人抬着白警察想要离开大楼，到了楼下却发现大门不知道被谁从外面给锁上了，门外灯光闪烁，鸣笛声告诉大家救护车就在门外，却没有人给他开门。大楼里的住户兽医给白警察做了简单的止血处理，黑警察则通过对讲机尝试着跟外界联系，奇怪的是他完全得不到回应。这时门外有人喊话，说正在想办法帮他们撤离，让大家保持冷静，听从指挥。面对突如其来的封锁，住户们怎么可能保持冷静？焦急害怕的他们和黑警察吵成一团，想要得到一个解释。但现在黑警察知道的一点不比他们多，他只能先稳住大家的情绪。为了保住失血过多的白警察的性命，管理员带着白消防员去检查其他出口是否可以正常出入。这时，一个穿着消防服的人从楼上掉了下来，是独自看守老太太的大胡子，血顺着地砖的花纹涌了出来。白消防员赶紧叫来兽医为大胡子做伤口处理。为了防止老太太再伤害到其他人，他和黑警察冲到楼上去阻止攻击性极强的老太太。而想要拿到一手新闻的安吉拉带着摄像小哥也跟了上去。突然，一个女人从老太太的房间里惊叫着跑出来，然后死在了大家面前。接连攻击3个人的老太太，此刻脸上、脖子上、衣服上沾满了血，疯狂的她似乎已经听不懂人话了。她尖叫着冲着白消防员，眼看着白消防员也要惨遭毒手，砰砰两声，老太太被站在白消防员身后的黑警察击毙了。本来以为只是一个简单的救援行动，现在却已经是2人死亡、2人重伤了。大家的情绪都不太好，为了大家的安全，也为了方便撤离，白消防员和记者开始通知所有住户在楼下集合。期间还救出了一个看似神志不清的金发女。这时白消防员得到消息，这次的事件被称为 BNC 事件，也就是核生化威胁事件。住户们了解了 BNC 的含义后更恐慌了。为了逃出去，管理员带白消防员去了3楼的露台，他们打算从露台跳到对面的楼上去，但是外面的人早有准备，盘旋已久的直升机上下来2个人，直接把露台给封了，又一个逃出去的希望破灭了。失望的一行人回到1楼大厅，安吉拉明白，如果自己有幸活着出去，只有录像机拍下的内容可以证明这里遭遇的一切。他对着录像机对线下的情况做了总结记录，并且采访了大楼里的住户。就在采访的时候，旁边突然出现女人的尖叫声，镜头转过去，大胡子拖着腿走了出来，他的神志不怎么清楚，嘴角还淌着粘液，腿上断口的地方露出森森白骨，但是好像他感觉不到疼痛一样，踉踉跄跄地往外走。兽医当机立断地给大胡子注射了镇定药物，大胡子再次失去了意识。安置好大胡子后，兽医发现所有伤员都有狂犬病发病时的症状，但问题是，狂犬病的发病一般是有间隔的，但大胡子和白警察今天才受伤就有了症状。众所周知，狂犬病是发病后高达100%死亡率的病症，而这次的病毒基本是没有潜伏期直接发病，这也就代表着只要被传染就会死亡。所以兽医赶紧给大家科普了一下狂犬病的传染途径，让大家注意安全，尽量不要被感染。
就在黑警察忙着维持秩序的时候，要贩子夫妇却偷偷地溜走了。安吉拉跟上去质问他们想去哪里，要贩子夫妇告诉他，他们公寓的右邻有个电视，他们只是想看一看有没有新闻报道这件事。意识到这个电视可能是他们为数不多的接受外界信息的方式，安吉拉跟着他们来到楼上。这时一只狗拦住了他们的去路，这狗嘴里淌着口水，冲着一行人叫个不停，看起来这只狗已经被感染了。在众人看着步步紧逼的狗却不知道怎么办的时候，电梯的门打开了，听到开门声，狗转头扑向电梯，电梯里的西装男逃无可逃，直接被狗扑倒咬死。在西装男的尖叫声中，电梯的门缓缓关上，一行人有惊无险地来到电视机前，但看到的消息却令人非常愤怒。一个警察对着记者一通胡说八道，他欺骗记者说大楼里的人已经疏散完毕，并且切断了大楼的电源。黑暗之中被救下的那个金发女不知道怎么就跑到了二楼，她四肢着地，像动物一样嘶吼着尖叫着冲向安吉拉和摄像小哥。只要受伤就会被感染，在这种生死关头，摄像小哥只能用摄像机疯狂地砸向金发女，直到金发女血肉模糊地倒在摄像小哥脚边，摄像机的镜头被鲜血浸染。虽然只是为了自保，但怎么说也是杀了人，摄像小哥心里并不好受，他用力地擦拭着镜头，仿佛只要把镜头擦干净，杀了人的事实就能被抹去一样。等摄像小哥平复心情后，一行人来到楼下，黑警察得到消息，将会有疾控中心的人过来给大家做血检，没有问题的话就可以安排撤离。这时兽医打断了黑警察的话，他告诉其他人，血检并不能检测出狂犬病毒，只有大脑组织切片才可以。但现在不是吵架的时候，白消防员阻止了剑拔弩张的黑警察和兽医。在等待疾病控制中心的人来到的期间，白消防员对现在存活的人员做了简单的记录，得知这个楼里还有一个失踪已久的波士顿人。很快两个身穿防护服的专家进入到大楼里，他们来到伤员所在的房间，其他人则待在大厅里等待。摄像小哥透过窗户的缝隙拍到了房间里的情况，一个专家用特制的电钻钻开大脑袋的胡子，并提取了一些大脑组织。看来兽医说的是对的，这次的病毒就是变异了的狂犬病病毒。突然大胡子从床上坐了起来，一把锁住一个穿着防护服的人。眼看大胡子暴动，其他人迅速退出那个房间并且关上了门，但还是有人慢了一步，兽医被关在了那个房间。他拼命敲打着门，告诉其他人自己没有被咬也没有感染，求大家开门放他出来。安吉拉准备开门的时候却被专家拦了下来，很快那扇玻璃门就沾满了兽医的鲜血，匆忙逃到安全的地方。大家开始质问专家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原来昨天他们疾病控制中心接到了一个兽医送来的小狗，检查的结果是他们从来没有见过的暴躁的狗攻击了其他动物，一个小时内那些动物也出现了相同的症状，疾控中心的人也就顺着狗的项圈找到了这里，并且把这里封锁了起来。突然想到什么似的，安吉拉开始询问那个狗项圈上的名字。原来他在采访的时候得知大楼里有个小女孩，她的狗因为生病被爸爸带到了宠物医院，一时间所有人的目光看向那个小女孩。女孩的妈妈紧紧地抱着她，解释到自己的女儿没有被感染，但小女孩用行动告诉众人事情没有那么简单。她突然开口咬向自己的妈妈，并且咬完人后就跑向楼上，而那个被咬的妈妈则是被靠在楼梯的扶手上。医生拿出一支注射剂交给白消防员，叮嘱她里面的药一定要给女孩注射。白消防员和黑警察安慰着这位焦急的母亲，向她保证会把小女孩带下来。他们踏过一具具血肉模糊的尸体，找到躲在角落的小女孩。黑警察向她伸出手，但已经发病的小女孩一跃而起，跳到黑警察身上，对着她的脖子一口咬了下去。被感染的黑警察用尽力气喊其他人赶紧逃跑，但是被感染的人几乎遍布了每个楼层，往哪个逃跑才是安全的呢？所有人都慌了神，匆忙中大家逃到了三楼带露台的房间。这栋大楼里太危险，大家明白只有出去才能活下来。管理员安慰爱人，他们只要待在这里等待救援就可以活下去。崩溃的安吉拉不得不告诉众人事实，没有人会来救他们，外界的人根本就不会管大家的死活。祸不单行，安吉拉突然被发现幸存者里也有人受了伤，发病只是时间的问题。邻居们接连而来的死亡和病变让一个男人再也受不了了，他划开封在窗户上隔离用的塑料，还没等他救援，下一秒对面楼上的狙击手就一枪打爆了他的头。这下众人明白了，外面的人根本就没有想过让他们活着离开。管理员看着地上的尸体告诉白消防员，地下室的井盖连接着下水道，只要拿到自己房间里面的钥匙就可以通过下水道逃出去。他还没有说完就被感染的专家锁了喉。至此幸存者仅剩白消防员、摄像小哥和安吉拉，大楼里的住户已经全军覆灭了。现在他们需要先到管理员的房间拿到井盖钥匙，再到地下室才能有一线生机。
通过楼下的信箱，他们得知管理员的房间住在三楼。一路上，白消防员利落干掉了一个又一个围堵的感染者。终于，安吉拉在管理员的房间里找到了钥匙。不幸的是，刚从管理员的房间出来，白消防员就已经被感染的管理员扑倒在地。他们当中战斗力最强的白消防员被咬后，看着楼下一个又一个发病的感染者，安吉拉和摄像小哥不敢往下走，只能往顶楼的阁楼上跑。但阁楼的门是锁着的，已经感染的黑警察张着嘴嘶吼着冲了上来。安吉拉在摄像机微弱的灯光下找到了阁楼的钥匙，终于在黑警察到达之前进入了阁楼里。锁上门之后，安吉拉再也忍不住了，无边的黑暗和大楼里暴动的感染者都让他无比崩溃。在摄像小哥的安慰下，他稍微冷静了一点，然后环顾四周之后，发现这里有很多实验用的小白鼠和很多关于传染病的资料，看来是有人在这里做过病毒实验。联想到之前电影里几次出现的老鼠，不难想象这就是他们把病毒带出了实验室，而做实验的应该就是几个月前失踪的那个波士顿人。很快那个波士顿人就出现了，他弄坏了摄像机上的灯，最后的光源也没有了，大楼里陷入了无边的黑暗。好在摄像机还有夜视功能，摄像小哥从镜头里看到了那个全身赤裸干瘦的波士顿科学家。黑暗中，摄像小哥发现感染者可以通过声音分辨他们的位置，只要不发出声，感染者就找不到他们。但在黑暗里行走，很难不撞到其他东西，没走两步撞到东西的摄像小哥就被闻声而来的科学家给干掉了。安吉拉没撑多久也被科学家拖进了黑暗里，至此大楼里的人全军覆灭，只剩下这个摄像机记录着大楼里发生的一切。这部电影翻拍自西班牙的死亡录像，电影全程都是以摄像机的视角呈现的。虽然这样的拍摄手法视角有限，无法完整的呈现故事的全貌，但却可以给人一种身临其境的真实感，更容易将观看者带入剧情。除了拍摄手法，病毒的选择也和其他丧尸片不同，本片选用了狂犬病毒这个真实世界存在的病毒，将真实存在的病毒强化夸张，再配合大楼里密闭的空间和昏暗的光线，更好地营造了恐怖气氛。总的来说，是一部值得一看的恐怖片。好了，我是不喜之阿布，我们下期再见。